同样是为了庆祝中华民国101岁的生日，罗省中华会馆特别在洛杉矶华富的金龙酒家举行国庆餐会。当天，800多位社区爱国侨胞、侨团代表以及多位美国主流政要全都出席参加，让人感受到海外侨胞对于国家的强大向心力。为了盛大迎接101年双十国庆，洛杉矶地区侨团举办超过25项系列活动庆祝。由罗省中华会馆所举行的国庆餐会，更是吸引超过800人到场同欢。驻洛杉矶办事处长龚中诚十分感谢侨胞对国庆活动的热忱，也希望大家继续爱戴中华民国。支持中华民国，代表我们的国父三民主义的方向。一定是在我们中华民国的领导，大家说好不好？所以大家的坚持绝对是正确的，大家的努力绝对不会白费。包括美洲各地中华会馆联谊会秘书长黄金泉、加州参议员余应良、美国国会议员赵美心，以及蒙地贝罗学区教委周本利，多位主流政要皆致赠贺函，预祝国庆活动成功圆满，同时也要表彰活络社区的华侨同胞。我呢就真系好多谢咁多我哋啲华人咧响呢度支持我哋呢个中华。接着，冈州会馆合唱团以《澎湖湾》《高山青》等脍炙人口的台湾歌曲，为国庆餐会增添风采。最后，由加州参议员余应良带领大家宣读宣誓词，并与全体嘉宾齐声合唱国歌，庆祝中华民国101岁生日，也对国家献上最诚挚的祝福。台湾宏观电视张琼文，美国洛杉矶采访报道。